今儿怎么那么倒霉呀？咪咪的铅笔又坏在了包包的手里。巧手包包又变身回来了。大家快来救我！把他的气儿给放了，不就可以了吗？太阳当空照，包包起得早。今天的包包会是个大忙人。有4个东西等着他的巧手去修理：咪咪的门、秀秀的耙子、琪琪的留声机，还有赛普的车。不能等，得赶紧忙活起来。哎呦，这真是越忙越乱呐！最喜欢的马克杯竟然摔碎了。这下子要修理的东西变成了5样。第一个要修好的就是咪咪的门。哈哈哈，这可真是开门红啊！等等，高兴得太早了，好事没成双，锅子坏当当。要修理的东西变成了6样，秀秀的耙子还等着他去急救呢。耙子，给面子，巧手一到，马上变好。糟糕，耙子没修好，喷壶也坏了，修理的东西变成了7样。今天实在是笨手又笨脚，就因为打碎了那只马克杯，心情糟。咪咪说了，做事要有计划性，要把修的东西列张单。耙子，门，车，锅，留声机。糟糕，今儿怎么那么倒霉呀？咪咪的铅笔又坏在了包包的手里，要修理的东西变成了8样，怎么办？魔法小王子琪琪驾到，亮出魔法棒，一切都如常。过了咪。赛普有新招，行动快如风。
还是高兴得太早了，琪琪的魔法棒又坏在了包包的手里。包包啊，你怎么碰什么坏什么？小镇怎么办？对，找咪咪，咪咪总有好主意。大家要把整个小镇做防包包处理，把所有的东西都用气泡纸包好。包包也做了防包包处理。包包做好了准备，要回去工作了。现在他可以放心的用2倍的速度修理东西去了。快去看看！还好，包包没有受伤。也许小镇根本不能防包包处理。巧手包包今天变成笨手包包。包包回家去了。只有回到家里，他才不会再破坏东西了。可是，没有了包包，小镇里的一切都不能正常运作。我了不命！热闹的奇妙小镇顿时静悄悄了。小镇不能没有巧手包包啊！午餐时间到了。包包准备冒险去吃午餐。可是哪儿有午餐呢？咪咪的锅还在坏着呢。没有锅，大家都没有饭吃。还是秀秀发现了问题在哪儿。
宝宝，你不能太快，要慢慢的，慢慢的，要像蜗牛一样，慢慢的。对，小心翼翼，小心翼翼。宝宝修好了锅，午饭不用发愁了。慢慢的工作，咪咪的门也修好了，可以继续开门红了。巧手包包又变身回来了，这就出发去修理小镇里所有坏了的东西。静悄悄的奇妙小镇又恢复到活泼如常了。舒服啦！舒服啦！今天可是赛普的生日，他想早一点送完包裹，这样就有很多时间为生日派对做准备了。现在还有4个包裹要送，其中一个是超大的圆形包裹。平时赛普都是把包裹从滑梯滑下去，而自己是从滑杆下去的。但是今天的速度一定要快点才行，哈哈！那我就和包裹一起从滑梯滑下去。可结果，赛普怎么没出来啊？完了，他跟那些包裹一起，大家快来救我！快来帮帮我！餐厅里，咪咪正在给赛普的生日蛋糕做最后的装饰。应该再放些5颜6色的蜡烛，就完美了。可是他的蜡烛已经用完了。对，去琪琪的商店再买一些。赛普还在拼命地呼喊，他不断地摇晃拍打着，好像没有任何人听到他的叫声。而琪琪还在等赛普的快递补充他的货架呢。赛普没到呢，哪来蜡烛？秀秀和江国又来了，他们要给赛普的生日派对买装饰品。这是哪来的声音啊？好难听啊！包包正在练习生日派对上要表演的曲子。怎么我一要练习，就有这样奇怪的声音来干扰我？包包终于发现，这怪声是从外面传来的。好像是赛普的声音啊！
包包终于发现赛普在滑梯里。这时候，大家也都赶了过来。浆果脑筋一转，有办法了。浆果在滑梯上面，包包在滑梯下面，哥俩就像拔河一样。来吧，两边用力拉！结果是白费力气，赛普原地没动啊。那就改推，我们推推试试看。松动了，赛普的包裹松动了。赛普的头出来了，可是他的身体。聪明的咪咪想到了一招，他拿来了黄油。这个方法就像把黄油涂到盘子上，不让蛋糕粘在盘子上一样。现在滑梯和赛普身上都擦满了黄油，赛普应该可以滑出来了。来，1、2。好，又救出了一个包裹。可是还有2个包裹。秀秀又想到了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呢？难道是挠痒痒？还就是挠痒痒。人一被挠痒痒，就会来回来去的乱动。虽然是个馊主意，你看效果不错，又一个包裹成功解救。现在只剩下一个圆形包裹。琪琪说：“
干脆我们就在这儿为赛普过生日吧。一会儿功夫，大家都准备好了。这可是奇妙小镇独一无二的滑梯主题生日派对。可是最重要的赛普生日礼物在哪儿呢？会不会是在这个大圆包里呀？这下提醒了包包。这个生日礼物是一个漂亮的大沙滩球啊！来吧，把这个沙滩球的塞子拔掉，把它的气儿给放了，不就可以了吗？赛普终于自由了，自由的感觉是多么的美妙！现在，赛普生日派对正式开始！大家从来没有吃过这么美味的番茄。天哪，难道我们又要将吃蘑菇进行到底了？到底是什么人把这么多的好吃的东西都给偷走了？我一定会把午夜偷吃贼给抓到的。午夜偷吃贼竟然是秘密！